翻开第九十一页，九十一，大家请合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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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净心戒观法，戒观十八戒，假缘生法第十九。各位比丘、比丘尼，各位沙弥、沙弥尼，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好，请放掌。我们上一堂课呢，跟大家提到这个十八戒，戒这个十八戒是什么意思啊？讲到这个戒啊，戒有范畴种类啊，范围啊，或者是啊，这个某一种依某一个分类而形成的一个这个范畴的意思，叫做戒。那么这十八戒呢，是从由六根戒啊，再来六尘戒，再来六识戒，合起来为十八戒。啊，其实这三类十八戒分成三大类，这个别有它的意义。那么所谓的六根戒啊，这个六根呢，这个根有长养任持的意思。其实他本文里头也有提到这个概念，它是一切，它是事升起的所依之境，就是说意识心、意识眼耳鼻舌身意这六种意识界，要六识的界，要升起这个事的这个了别的作用，是，这是有了别的意思，六是，是有了别的意思，产了别只是认识而已啊。那么产生这种认识的能耐呢，它必须依于这个根，那么根呢有浮尘根，有正义根。那么接着再讲尘，我们讲昨天讲尘有笨污染的意思，有外来的意思，有客体的意思，客体的意思，那么呢，由外所来的意思，这叫做六尘，那么呢，接着就讲六识，这个六识是六依于六根所对于六尘所升起的一种对六尘境的一种了别的意识心，产生一种了别的意识心，能了别，了别是明了分别，你这里的明了分别呢，这个分别并不是指善恶好坏的取舍的那个分别啊，这个是明了的意思啊，所以说只能讲成了别了，不要讲成分别，明了分别这样又不好啊。因为我们常讲分别带有一种抉择的意思啊，那抉择知道不？我的混后败啊嘞。但是呢，是讲六根是六根所生的是，这六是，他是不讨论，他不急于不去说到他的那个分别的了。单独只是说它一个认识的作用。那么呢，六根、六尘、六识，其实就涉进了世间众生自我为主的主体的法，以及客体的有生命的跟无生命的气世间的这样子的法。
其实也就等于天台里头讲的五阴众，以五阴世间、众生世间还有气世间这样子的法，把这个世间，把整个一切的世间的法呢，分别色法跟心法，那无论是色法或心法呢，综合起来就对象来分，就是我众生自我这个主体，这五阴。那么呢，众生以外，我个人以外，主体以外的一切有生命的众生，这是又分成一类。再来，这样这两类众生，我个人的主体跟客体的众生，这两类众生以外，一切是就是无异世界的，就非众生类，那就全是气世界、山河大地啊，包括时间空间呢、啊，这心不相应法当中啊，算在内啊，那都叫气世间。那么这样子三大类分别呢，就算尽了世间的一切什么呢？一切法就算进去，这色法、心法全部算进去，啊，就全部算在内，啊，那么。六根六尘六识其实亦复如是，不过它分类法不同啊。六根是就众生所生的，众生存在的一个啊，就构成众生的一个主体，就是六根，就是六种根的人认识长养众生的什么呢？认知那个业，就是由这六根来造的，长养这个业，业有善有恶嘛，那么有燃有净，是吧？修道也是由这六根来修的、啊，是吧？眼观谈仪，口宣，这个法音，那么心缘佛法，身礼拜。那么耳谛听啊，那么呢这个啊，鼻闻这个痰仪中点的这种种的妙香啊，舌尝法味，如此那我们就能修行了，对不对？那造恶呢？造恶亦复如是啊，眼观一切染净，起染念，身去触，舌去贪饮食，杀害众生。那么耳呢，听闻这个靡靡之音，鼻嗅这个什么呢？男女身上诸香等等，好，那造业，对吧？所以造业也好，修道也好，啊，无非呢，都是由这个六根来啊。这是就主体的六根，就我一个众生来谈是这样。但是当你要妄于我以外的一切众生，那不也如此吗？它也是六根所成，是吧？是不是这样子啊？ OK， 那么再往内算，再往看，那么六根呢，对六尘境产生的六识的了别作用，那我能产生六识的了别作用，那一切众生也是啊，所以就摄尽了自他众生的六识的作用，对不对？是不是这样？那么在现在的色声香味触，这个五尘，这五尘呢，其实就摄尽了众生跟非众生的气世间的一切法，也又摄尽。这些都是执有执可见有对或者不可见有对的有执爱的，都通通属于色法，色声香味触都通通属于色法，是不是这样子啊？那这个色法有众生的色法，有我五阴的色法，也有什么气世间的色法，也摄尽了气世间跟众生世间，还有我的五阴世间，对不对？那么接下来就异尘，什么叫做异尘？
什么叫议程？议程就是依于众生的第六意识心所升起的受、想跟行的心理反应，这就是议程。所以它当然是心法了，是吧？所以六尘当中呢，其实有色法，有心法。那这一定是依于五阴世间还有众生世间而存在啊。注意啊，这里的色尘，这里的六尘呢里头的意尘，其实就是五阴里头的受想行，受想行三尘，三阴啊，就形成了所谓的那个法尘。意念中所升起的法，是依于意识心而存在。好，那么这样子呢，这十八种类其实呢就组成了这个宇宙之间呢，众生世间、五阴世间跟气世间一切法色尽，事出世间法色尽，乃至于这个五味白法、心不相应法等等里头，乃至心不相应法、心王、心所啊，这个乃至无为法啊，乃至心不相应的行法等等，一切全部也色尽。因为时间是法尘之一啊，时间是一种受。跟想，你这个意思吧？你感觉好久哦，这是一种受的感觉，对不对？那你就有时间感出现了，是不是这样子啊？那么呢，你意念，这有多少时间哦？我们这个时间这样区隔哦，这咚咚咚，这个秒针一在跑，那你意念当中就觉得有时间感，是不是这样子啊？那这种概念其实是什么？是人的意念心所生成的，好、哦。虚幻存在的，其实所谓的时间是事件跟事件之间的先后顺序的前后的间隔造成的时间感，造成的时间感。问题是事件与事件是被人类所认知的，那人类认知一个事件跟一个事件，这两个事件个别被认知之后，那么两个事件中间所差距的那种什么呢？那种前后顺序的那个时间的距离呢，你就产生那种时间感。好，那产生时间感，所以这是一种人类主观意识的受心跟想心所成的。好，所成。那么呢，凡此之类呢，我们就可以了解到说，十八界是由眼、耳、鼻、舌、身、意这六根界，还有色、声、香、味、触、法这个六尘界，还有呢依于根尘相对产生认识了认识作用的了别作用，认识了别作用的这个六世界，这样子呢，组成了宇宙的这个十八界。那么我现在问你，那这十八界有没有固定的样子？没有，没有固定的样子。我先跟你讲哦，没有固定的样子。所以十八界是没有意义的。所以他说假缘生法，懂意思吗？是假缘而存在。你说怎么会没有啊？我也有眼睛，你也有眼睛，那大家都有眼根界啊，那眼根界就是那个样子啊，是不是啊？那眼睛看的东西大家都知道，这个叫麦克风啊，那这个就是存在的麦克风嘛，那这就是什么色尘嘛，是不是啊？那你我都认知它为麦克风，那就是这个是什么产生眼视的，我们产生的眼视是一样的嘛，怎么会不一样呢？那这样子我是宇宙是存在的，十八界就真的存在着这些东西啊，那是凡夫的认知嘛。嘿，你有没有搞清楚？
这叫麦克风，这是你人类的想法，人类的妄想心造出来的呀，是不是这样？你眼睛如果不去看它，那么这个宇宙之间到底存不存在这个麦克风 ？Who knows？ 谁知道？那你说，那你可以想想象吧。我如果眼睛不看它，会不会有一个如幻的麦克风存在呢？离于我的观察而存在呢？会不会？会不会了？这是一个吊诡的问题。但是刚刚好，物理学跟佛学这两个看法是一致的。物理学是一个很现实的一门学问呢、啊。物理学的理论是没有意义的，如果它没有实验的基准的话，一切的理论都属于是一种猜想、假设、推论这一类的而已。跟数学不同，数学可以直接纯理论性的逻辑的演变来演算出一种逻辑的推论，但是具体的世间有没有这玩意儿，有没有这件逻辑所表彰的事实呢？这是不重要的。他只要表现出逻辑上的完美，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数学就完成了。数之学，而数代表着一种数的学，是代表是什么东西呢？是数字之间的一个逻辑的关系。但这个逻辑的关系必须有经验为基础，这是承认的了。可是这个经验可以一再的什么？一再的翻转，一再的定义。甚至于超越人类的经验，经由一个定义下来之后呢，我就可以依这个定义做属于经验下逻辑的推论，这样就好了。那推论完的结论是怎么样？只要逻辑没有错，那这个结论很漂亮，那摆在那儿用不用，我怎么用，那是另外一回事。所以叫纯数学是这个概念，但是物理没有所谓的纯物理这个概念。当然呢，有纯物理系啊，哦，没有错。可是这是就纯物理本身是指的说，当抽离了那些实验之外，我们来谈一个什么？谈一个理论的推论。但这个理论推论如果没有实验做依据的话，这是没有意义的。在物理上来讨论，那是没有意义的。除非你为了要讨论未来，我讨论一个不可知的东西，当然你那个叫做假设，那个叫做推论，不能叫做没有意义了。不过那个就是说还没有被验证。你要知道，物理是研究物性之理，所以如果没有一个真实的物性的理论存在在那儿的话，那一切的推论是没有意义的。我们再进一步的说，如果它不能被人类所观察的话，那一切的存在是不名为存在的。物理有这么样一个现实的问题，是现实的认知，你懂意思吗？那只能就是一种假设。如果时间不能被观察，那时间是没有意义的。如果粒子是不能被观察出它乃至它的作用的话，那么我们不能够假设有粒子存在。我们可以假设为有粒子存在，但我们不能认定有那个粒子，懂吗？你懂的意思吗？我们大可大胆的假设，因为数学的推论应该有粒子，那我就假设，那但是我一定要去实验，实验的结果必须要能证明，或直接或间接的证明说我观察到那个粒子了，那这样子我们就说有那个粒子。如果我无法证明的话，那么对不起，我们不能够说存在这个粒子，存在这个东西。最有名的就是早期在十九世纪末期的时候呢，人类认为啊，空间是由有一种叫做以太 ，ether 这个东西呢所存在，布满了这。那么呢，因为那所有的时间、所有的事件、所有发生的宇宙的东西，都在这个广大的以太之内所发生。你可以想象说，一个海水，那所有的人类跟星球都是在海水当中的东西，那这个海水就是以太这样。这是他的假设。到目前为止，人类已经没有任何办法可以证明以太的存在，所以没有，没有。你懂意思吗？后来倒是电脑里头啊出现一个以太网路，那是借他的名字的了。以太是这样来的。注意，除非你能观察，并且观察到它的作用。不然那东西不名为存在。再倒过来说，
什么叫做存在？就你所观察的得到的结论，那个叫做存在，是不是这样子？是不是这样子？什么叫做存在？就是你观察的叫做存在。这个十七世纪、啊、这个笛卡尔这位哲学家是，他是一个古时候的哲学家兼及科学家、啊、这个很合道理啊。你看那个明朝王阳明不是说吗？格物什么致知，是不是这样子啊？格物才能致知，致知就是哲学家的事，格物就是科学家的事，是不是、啊、格物就格于物，就对物做一种什么，做一种考察，叫做格物。那格物之后就能够理解宇宙之间的道理，乃是人生的道理。这是一个最明显的。我在大学时，我国中、高中一直到大学都一直是福音这样的思想的，所以我会去读物理系，就是这样，要格物才能致知。要致知，致什么知？致宇宙人生的一切知，不能只是宇宙的知，物质上 particle 的知，粒子上的理解的知识，那不能征服人类的，增长人类的福祉。我的看法是这样。那么呢，所以物理学家应该是哲学家。不过事实是这样子，物理系，我们物理系的毕业证书哈，这学位不叫做物理学学位，叫哲学学位，啊，是这样子的哈。那么早期尤其他是入围一个哲学系，比如这样。好，给这很重要的观念，这不是题外话哦，就是说物理学他也认知说什么叫做存在，观察就叫做存在。对，这件事情很重要，就是被你所看，被你所听，那这个宇宙就是这样，懂不懂意思？是不是这样子啊？你认为宇宙是什么样？你看到的样子吗？你听到的样子吗？那就是，这就是宇宙的样子。哎，这是很重要的观念哦。那我请问你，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那么宇宙有没有先有一个样子好让你看？它那个样子是永远的样子，那个样子，然后让你看，所以你看到了，这就是非常吊诡，这就是佛教跟物理学开始不同的地方。他们的假设是一样的，他们的前提要求是一样，也就是我见，所以我见的，那就是宇宙存在的。宇宙的存在必须依于我的观察，那我才说宇宙是什么样子。如果说宇宙不能被我观察，或者说有一个东西是我不能观察的，那我就不能说有那个东西存在，对不对？佛教也是如此啊。佛教认为，你认为什么叫存在？就是你看到的东西叫做存在嘛。但是问题是，物理学呢，那就落入了俗套，落入了凡夫的见解。物理学先假设宇宙有一个根本的存在，那只是人类有没有办法看到它而已。所以人类一直用各种办法想方设法要去多看到一个已经存在那从来没变过的那个宇宙。那个宇宙是乃至外太空人，乃至狗，乃至什么样的生命来看它，都是只有看到一个东西，就是那个宇宙。他先假设了有一个宇宙存在，然后呢是人类能看的。为什么呢？因为科学家会这样说，不然我看到的是什么？我看到了，那就那样啊。可是他恰恰忘记了，那是你看到的啊。要按照你科学家的观念是看到名为存在，那么你看到就是存在。问题是看到本身就是一种交互作用。物理学在二十世纪的初期呢，自己已经走到这里了，结果才在这里开始分子，开始物理学就再也不能前进了。今天不叫做科学发达的时代，今天顶多只能叫做应用科技发达的时代。今天所运用的一切电脑的科技啊，都没有超过我在大一所读的物理学。哈哈，你要知道，大一啊，不要讲那么可怕了。大一到大三所读的物理学呢，全部就已经读完了。你了解意思吗？就只有三个最根本。第一，古典物理学，也就是力的作用，
产生了物质状态的改变。那宇宙之间无非有四种力的作用：电力、弱作用力、重力，还有一个在分子里头的强作用力，这样子就四种力存在而已。那么呢，这四种力呢，最后没办法被整合，爱因斯坦也失败了。目前没有人成功，如果有人成功，那个人是超级的物理学家了。是这样，这四种力，这是古典力学的东西。那么呢，再进一步的讲，所谓二十世纪的新物理学只有两大支柱：量子物理学，跟相对论物理学。后来量子物理学把相对论物理学、相对论物理学呢也整合进来了，那么整合进来，那叫做所谓的近代物理，这不叫古典物理，近代物理。但是所谓的近代物理，其实也不违背所谓的古典物理，它是在一个极小的范围或者极大的范围的时候呢的考虑的时候，那个古典物理学的一种修正。但是这个修正就严重了，古典物理学是认知在人类眼睛能看的这个范围以内，可是呢这个近代物理学它是把它弄在一个人类眼睛完全不能看，必须在很小很小，差不多10^-6 μ以上的这样子更细微的这个范畴，或者10^6的一个光年呢，还是多少的一个大范围之外，这样大范畴的考虑的时候，才会有相对论跟所谓的量子物理学的这种效应出现。而这个效应有两个最根本跟佛教是完全一致，只是科学家一直不接受的或者不敢接受的一个概念，而这是非常好非常好拿来说服科学家们一个而已。那些工作已经倾向于落入在一个现实上面的实验，冶金物质反应来制造新的器具这样子的一个应用者了啦，他不一定关怀去思考物理学这些背后的一个哲学意涵，懂意思吗？所以那不，我在我们当时读物理的人来看，那个不叫做科学家，那个叫做工程师，那个叫做好吧，勉强只能叫做应用科学工作者，是这样而已。那么呢，物理学家是在探讨物理的物性，并且解释它背后的哲学意涵，这叫做纯物理学。他告知人类物性是这样，所以它背后的属于宇宙存在的一种哲学性的理念意涵是什么？这就是格物致知啊！就王阳明当时想要实践的就是这个东西。OK， 那么在这个情况底下，假原生法，18界假原生法，这个假原生，哎呀，无非就是20世纪早期他们发现量子物理学跟相对论物理学两大支柱所共同也达到了一个某一种属于物性当中物理思性当中的一个什么呢？一个跟佛法可接近的一个发现。那么呢，我们这一个观法当中，我们将会动用这个基础，动用这样子的一个解释呢，非常清晰的来跟大家讲，其实佛法确实是这么认为。佛教他认为眼根六根六尘六识，他根本没有哪一界，合起来叫18界，对不对？六根界、六尘界跟六识界、六意识界啊，这18界没有哪一界单独存在，也没有哪一界它本身具有它完全鲜艳、永远存在在那里，它不变的。任何一个角度来观察它，它都是那个样子的存在的那个自信，这样懂吗？所以叫做假原生法。了无自性，
我们不能够叫做无自性，这句话其实大乘不能这样讲，大乘不叫无自性。无自性这个无字啊，常常被人家认为是什么没有的意思，就落入断见，阿罗汉就会常常这样子，不守自性。它到底存不存在呢？当它被观察的时候，它一直能够被观察到，所以你能够说它不存在吗？不可以，对不对？这句话有没有道理？我问你哈，佛有没有一个佛的世间可看？有没有？有没有啦？有啊，佛有世间啊，叫佛的世界，他自己有个净度，叫做常寂光净度嘛，是不是这样子？是不是这样子？所以佛有没有六根？有没有？那没有的话，《金刚经》讲佛眼的功盖，是不是这样子啊？那佛眼能不能看？废话，佛眼都不能看，那不比肉眼还糟？是不是这样子啊？所以佛有眼根吧？能看吧，对不对？所以乃至你修行成佛了，你还有根，对不对？那根是能够什么？能够认识了别的，对不对？换句话说，佛也在认识了别啊，是不是这样子啊？所以佛当佛要观察的时候，那就有个境给他观察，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啊？那我们刚刚说过，一能观察，所以说有境界。这样来讲的话，那就佛的立场来讲，有没有世界存在？有啊，有的。可是就众生呢？众生也是有六根嘛，众生拿六根造业嘛，对不对？是不是这样？所以众生永远也是一直有六根的，无论他轮回到哪儿去，可怜的众生哦，他一直是有六根的，对不对？是不是这样？所以众生界来说，就凡夫的众生界来说，他也永远会有六根，然后能观察。换句话说，就能观察，所以说存在这个角度来说，众生永远有一个世界被他看到，对不对？对不对？那佛也是有一个世界被他看到，而众生也有。那请问，这个世界能够说无吗？就能观察的立场来说，他们都能观察，而且都有东西给他观察到，对吧？是不是？所以我们不能够说世间是无的，是没有世间的，不能这么讲的。无论对十法界的哪一个众生来说，哪一个法界的众生来说，都是有一个世间存在的，你懂吗？那这样的话怎么能够讲以假缘生法呢？那必须这么讲，因为不守自性。因为观察本身就是缘起法，无论你怎么观，它总是缘起的，它是依于能观察的人的观察的这个动作跟他的能观察的角度而存在那个世间的。你比如说，当时释迦佛在《法华经》上，或者在声闻的法会当中，也曾经遇到这样问题。《法华经》上是说，他示现跟众生讲说，我是从来不灭度，在受量品里头讲到说，我从来不灭度。等到这个世界乃至被劫火烧尽的时候呢，我的世界仍然清净，像天上一样，对不对？在受量品当中，你们诵法华经就知道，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啊？好，可见佛一直在观察的，佛一直认持的他的世界，对不对？认持听得懂吗？就佛的立场来说，他只要张开眼睛，张开耳朵，手去走，脚去摸，手去摸，脚去走，他就能够有一个世界存在着，依着他存在，对不对？所以这叫认持。认持我们等一下再解释哈。其实认持就是你的第八意识怎么样激起存在的一个世间，然后你的用你的眼跟耳眼耳鼻舌去观察，你就会看到一个世间。佛亦复如是啊。可是就众生来观察的话，他怎么看啊？我的世界被烧了，对不对？对不对？请问这个世间到底世间是被烧了，还是庄严的存在？请问，来回答一下，回答一下。到底是世界是什么样？有没有一个世界它叫做被烧了，或者有没有一个世界它叫做清净庄严？有没有啊？怎么？哎，对，那是你被认知的，对不对？可是就佛的立场来讲，那没有被烧，它是清净庄严，对不对？那我问你，
抽开了佛跟众生之外，有没有一个独存的世界？有没有？问题就出在这儿了。科学家认为有，但是佛学认为没有，就在这里差异而已啊。所以物理学家是有机会学佛的，他只要在这个十字路口上转回来、转过来，他就发现了。所以说这就是现代物理学，他一直不接受，他已经发生了这个问题了，但他不接受。我们那个时候毕业，大学毕业，虽然没有说一定要写大学论文，但是是有个大学论文，那我就写这个。但是呢，每个那我们那个老师呢，根本就看不懂，就把我写了一个弄了一个很低的分数给我。那我也想啊，算了，他搞不清楚我在讲什么。请注意哦，我一直要说明，刚刚已经有同学讲了，已经讲出来一个东西了。那我等一下，那个是有名字的哈，那个在物理学上是有一个很有名的名字，叫做测不准原理哈。其实佛学他也知道观察名为世间。笛卡尔十七世纪的哲学家笛卡尔说：“我思故我在。”注意，我思其实也是一种观察思维抉择，对不对？我思维了，所以我才感觉我存在。废话，对不对？如果你变成个白痴，白痴其实有最维系的我执，那还叫我思？你懂意思吗？只有一个人不我思，飞翔触天，再往上翻，就进入了什么阿罗汉境界，开始进入了。去除什么？去除见惑，再最后去除思惑，灰身泯智。这个时候，他就去除了那个自我，他也没有一个世界可存在，就叫灰身泯智掉了。那个时候呢，他真的已经也没有一个世界可存。所以人家问阿罗汉去哪儿，佛陀说就像火灭了一样，你不能说他去哪儿，他就不认识一个世间，他不观察了，你懂意思吗？不观察你没办法跟他讲他在哪里呀、啊。他已经不起意作念了，你懂意思吗？所以就不能说他在哪里。可是佛不同哦，佛一定会给他一个世间，叫做什么？长极光世界，对不对？对不对？哈哈，太妙了！你不觉得很高兴吗？听这道理，很爽。哈哈，然后呢 ？OK， 叫所以说我们古德解释阿罗汉叫做灰身泯智。他六根不起作用，你懂意思吗？他以强大的定力来认知一切法无我，所以也没有那个能观察的我，那也没有一个被我观察的对象。所以当我的余身，就是有余一的肉身毁灭了之后，他再也不起什么，不起观察的什么动力了，你懂吗？所以就怎么样，就不观察了。请问不观察有没有世界？有没有世界？注意听，有没有？按照我们刚刚的逻辑，有没有？没有。所以请问阿罗汉在哪里？佛当人家问佛陀的时候，佛陀怎么答？就像火灭了一样，你问我佛灭灭到哪里？没有了。那个火就是能观察的心，你懂意思吗？它灭了吧，灭了嘛。那灭了灭了，你能说在哪里？所以大乘人说是叫做灰身泯智，那个身体像灰一样的灰，就烧掉了，灰啊，灰狼，大灰狼，那个灰烧成灰烬了，泯掉那个智，泯除了那个能观察的智慧了，乃至于能观察了别的功能了。那这样的话，他不起观察，他也没有一个我，最维系的我，那个飞翔触天的那个最维系的我的那个常见也没有了。那他也不起观察，那就没去啊，就不见了。这样你懂意思吗？但是你说这样子，那他以后怎么被度啊？那佛不是在其他地方度他吗？是的，所以说这里头是有一个空性的定见在认识他的，你懂意思吗？他有个空性的见认识他，他有法身，他有五分法身，戒定慧解脱，解脱之见，他其实存在解脱，解脱他没有我，不过有解脱，听到不？有解脱，所以这本身是一种法执。那它存在一个五分法身存在在那儿，
也就是说他不能够说在哪里，但他也不能说在宇宙的哪一个地方，因为宇宙的哪一个地方都是我们凡夫观察出现的颠倒想嘛。所以你他已经不在你凡夫的颠倒当中，他怎么会在你凡夫的哪一界当中，是不会有的，你懂意思吗？不过他显然是用定力加上了观察，以此认识了这个解脱之见在那里。所以戒定慧解脱跟解脱之见，这本身是他的法身。那么等到定力一消除之后，他会又开始观察，这个时候我们说他在五不还天当中，他开始就能够开始现行了，他又开始看到一个世间了，这个世间是一个清净的世间，这个时候佛陀就可以现前，以什么？以这些众生能接受的身跟语言来度化他们，这样了解吗？这样了解吗 ？OK， 所以好，那么就暂时这样了解了。所以你要知道，因为观察，所以有世间。如果你不观察，我们就不能理解有没有世间或没有世间这回事。我们不能够说没有世间或有世间，就是因为观察，所以存在一个世间，懂意思吗？观察跟世间是同时存在的，当你不观察，世间也不能够说是没有或有，那就是等于没办法谈，就是也可以说是没有了，但是那种没有的话是已经没有主体可谈了，因为没有一个能观察的人了。问题是科学家认为呢，就算你不观察，也客观永远存在一个不变的宇宙在那儿。所以天底下人都死光了，都没有，全宇宙的人都，全宇宙的众生都死光了，那这个宇宙还是存在在那儿，这是科学家的认知。但是佛教认知是这样的，没有一个真实客观存在的宇宙在那儿，然后被各种众生用各种角度去观察，并没有，你懂意思吗？一切的认知，一切宇宙的存在，一切宇宙的存在呢，都是依于众生观察的角度而存在的。好，那么其实连科学在20世纪初期，他们也已经接触到这个真理了，但是他们不接受。第一个最有名的真理，就是关于相对论上面自己发现的一个真理。相对论一个基本的概念就是说，当牛顿认为啊，人类不管是他自己的运动状态怎么样，人类永远是在一个绝对的时间跟绝对的空间里头运动跟事件流转的。这句话什么意思？也就是说，你把它想象空间像大海一样，那么因此呢，你从 A 点，你从教室的左边走到右边，全宇宙的人来看你的话，你走的距离永远就是这么大，听懂意思吗？叫做比如说5米，教室，这个教室5米宽啊，5米，全世界全宇宙的人来看你都叫做5米。这就是我刚刚说的，古典物理学家认为宇宙的存在是客观存在的，任何一个人任何一个角度来观察它永远都是一致的，听得懂吗？听得懂吗？这不就是凡夫的错觉吗？是不是？但是相对论，好，等一下，我想空间是如此，那时间，他也认为时间像大海一样，第一件事情发生到第二件事情发生中间隔了比如说5秒，那么全宇宙的任何一个角度，任何一个态度，任何一个能量的人来观察这两个时间所中，这两个事件中间所隔离的时间一定也是5秒，听得到吗？听得懂吗？听得懂吗？哦，太美丽了，他们完了。这事情是不能否，这事情一直到20世纪初期爱因斯坦出现之前都是这样被认知的。但是在爱因斯坦在这个中央标准局工作的那个时代里头啊，
他那时候才二三十岁哈。那么呢，几个有关于电磁波的研究呢，发现一直不能解决，不能解决有关那个电磁波的一个怪异的现象，啊。那这个时候呢，爱因斯坦这位老兄啊，当时被老师定义为接近白痴的这个学生，他是被老师定义为接近白痴。他对于一个没有人会怀疑的事情，他坐在那里，干么样啊？会这样吗？就于不疑处有疑啊，这就是大修行人，是这样子。那么呢，当然他不是修行人了，不过他确实是个天才，不出世的天才啊。OK， 那么这样之后，他就开始，反正英美代制啊，在标准局里头，当时各种什么专利啊不多，你懂吗？那专利不多的话，他就反正没事的话，他不属于他的业务，他就整天在那看书看杂志，然后就开始做这些计算。他就算出一个结论出来，他说啊，其实啊，当然他分两期啦，这点我不讲。他说第一期是所谓的狭义相对论，啊，第二期是所谓的广义相对论，啊，狭义相对论跟广义相对论呢，啊，是以那个观察者跟被观察者之间相互的一个关系啦做分别啦。好，那么他广义相对论能够更普遍于一切，就是他的逻辑已经算出一个结论出来，这个结论很重要。他说啊，不对哦，当有一个人从教室的左边走到右边去的时候啊，我注意跟你就站在他旁边，我的运动速度如果相对于这个人的运动速度，这个走的人的运动速度等于零的话，啊，那么呢，我看到是五米，听得懂吗？但是如果有这么一个人呢，他做了一个，火箭，啊，做了一个火箭。以等速度，哦，对对对对，所谓的广义相对论跟狭义相对论，哦，太久了，二十年了，所以根本不会记耶。但是我当时的相对论修平均97分呢，全成大最高分，我告诉你啊。然后呢，所谓的狭义相对论是加速度 A 等于零的时候，那广义相对论是 A 可以不等于零，你懂 A 不等于零的时候，表示说有加速度的时候来讨论，也就是说不管，但是不管怎么样，他的结论你都可以理解，也就是结论是，如果我是个观察者，我看到某甲从左边走到右边是五米，我对他的加速度等于零，而我的速度也对他来讲呢也等于零，对他的速度跟加速度不一样哈。速度是远离它的速度，那加速度是远离它的加速度，那是不同的，它有个力的作用在那，而速度并没有力的作用，你懂意思吗？它只是 平衡的在跑，这样子而已。好，那么呢，这些你们可以不用管了。总而言之就是说，我如果跟它距离是，我如果跟它没有加速度的作用，比如说这样，那我观察，哎，我量一量，四耶，五米耶。如果呢，我现在坐的是一台火箭，懂吗？无论是我有没有加速度，或者没有加速度啊，不，我们假设的，我们应该说有加速度，加速度呢，一直加，一直加，越来越快，越来越快，一直加，越快越快，接近到光速的时候，啊，相对论的前提是速度不会大于光速。他有一个假设，他有一个计算的结果，说你的速度要接近光速的时候，能量无限大，好，能量无限大，你是无法再加下去的，好，所以他结论是一切宇宙的速度快不过光速，这是合理的，这是合理的，这有一个逻辑上，这有个哲学上的意涵。我问你哈，你法师哦，你们法师坐在那里，对不对？我怎么看到你？是因为光子打在你身上，再弹到我眼睛，然后我看到你，对不对？如果我的速度能够快于光子，那什么意思？
那个光打在你身上，那追不到我的眼睛，你懂意思吗？那追不到我的眼睛，我的眼睛会不会感受到一个光子的打击？会不会？会不会？不会。啊，你完了，我再也看不到任何东西了，宇宙就消失掉了。因为按照我们那个刚刚那个物理学跟佛学共同认知的条件嘛，因为能观察，所以有宇宙，是不是这样子啊？那我不能观察了，我的眼根不起作用了。因为看不到天喜掉的东西啊，我如果跑得够快的话，跑得比光速还快的话，对不对？是不是？我跟你讲，说一切有不认为世间实有，其实他就接近于科学家了，你懂意思吗？而他如果有我现在这种科学知识来入禅定思维的话，他我相信他会了解佛法，了解得更快更好。好，是这样，这就是拿唯子说一切有不有认为有即唯子这种概念，即唯系粒子，其实物理学就是已经谈到这个东西。所以他是认为说人类不能快过光速，然而虽然不能快过光速，可是我当我一直接近光速的时候，我会发现，听清楚哦，听清楚哦，我怎么量啊？某法师从左边走到右边啊，我怎么量啊？他都会缩短那个距离，它不会等于五米，你懂意思吗？它会随着我接近光速有多少，它一直缩短那个距离。我怎么量都这样，不是尺的问题，你懂意思吗？我度量的问题，它已经算到这个结果，这是关于空间的问题，听懂了吗？哦，太好了，那再来，同样道理，关于时间的问题也是，你刚刚发生一个 A 事件。接着又发生一个 B 事件，中间隔了五秒钟，在宇宙的任何一个地方来量都是五秒钟，这是牛顿古典力学的概念。可是到了相对论的时候，他会发现，当你的速度接近光速在飞，而且继续在加速的时候，那你来量 A 事件跟 B 事件中间所隔的时间，会发现几乎无限大，量不到第二件事情，你懂意思吗？或者是向着它，或者远离它，会产生反面的结果。比如说，时间会接近等于零，几乎同时发生；或者认为第二个事件一直没发生，你懂意思吗？也就是我量起来时间会变化了，听懂吗？注意，这什么意思？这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时间没有自性。时间不是像牛顿认为的是永远存在在那，在宇宙的任何一个地方被任何人任何一个角度所观察都一定的，不是的。换句话说，佛如果能够接近光速飞的话，佛如果能够刹那之间移动这个世间，或者移动某一个事件，相对于我们接近光速的远离的话，那我们就会在刹那之间被佛演变了一个故事给我们看到，对不对？是不是？所以佛陀会说，缩短几百万年于一刹那，对不对？能够延长一刹那如好几劫，对不对？华严经上是不是讲这个事情？是不是？一致咯，一致咯。为什么？因为佛怎么样？因为佛能运用他的身体，对不对？能够飞，能够有他的神通力。什么叫做神通力？无非就是让身体，让我们的观察点经过变换位移而已，是不是这样子啊？是不是这样子啊？而这个位移造成了某个效果之后，我们观察到的事情就开始变化了，所以能够让过去的事情怎么样重新在现前被我们看到。所以佛陀能够观察无量劫以前的事情，如什么？如隔日，对不对？如观察隔日之事件，他把时间缩短了。对呀，其实科学家自己已经发现了这个东西了。那你说怎么会呢？科学又没有禅定，怎么会呢？你要知道嘛，这是宇宙客观存在的真实道理嘛，理是存在在那儿嘛。那物质也好，心灵也好，都应该福音这个真理的嘛，是不是这样子啊？啊，他科学家是由透过这样子的一个什么一个实验来了知到宇宙存在这个真理，不过他不能解脱，你知道，他知道没有意义啊，他只是一种物质的悟性而已。他背后的价值代表着什么？代表了佛陀所认知的缘生法。为什么叫缘？因为我的观察
我是用什么速度对你飞，那我对你的这个圆的不同，我观察你的距离就不一样，对不对？你走过来的距离就不一样，对不对？那你速度不一样，你的速度也不一样，你们量出来的距离都怎么样？都信誓旦旦说我量出来4.8米，不，4.9米，不，5.1米，每个人量的一定不一样。明明我量的就这样啊，所以所有的人都会说我的是对的，是不是？是不是？所以是不是依于观察者的不同，而看到了不同的景象？是不是？所以依于观察者的不同，而看到一个宇宙的景象，这就是当时相对论所认知的一个道理。当时他认知成这样，佛教其实早也告诉你，本来就是原生的，他没有自信的，所以时间空间是原生无自信的，乃至一切观察亦复如是。但是相对论只解决了时间跟空间的原生无自信这个道理，可是问题是人呢？人的思想呢？还有能量呢？相对论还没解决，必须等待谁来出现呢？等到好几位，包括 Feynman， 包括了Schrödinger， 他们这些人的出现之后，处理的量子力学的时候呢，又会去解决原来不只是时间空间会有相对性，其实宇宙之间的能量跟粒子也是相对性的啊。那能量跟粒子不就是色质的东西了吗？对不对？所以一切色法跟时空法通通是原生无自性。20世纪的初期已经发展到这样，物理学已经看到这个哲学意涵，但他们不接受，他们还是一定要认为上帝确实创造了一个存在的宇宙。哈哈，那怎么办？我们呢，向下再说啊。下一堂课我们还要继续说关于量子力学怎么看待一个什么呢？一个这个相对性的一个概念，这也是成就了18界原生无自性，假原生无有自性的这个一个哲学的内涵。好，各位啊，那么我们下堂课再上啊。向下文长，复以来日。我们回向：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法门无量誓愿学，佛道无上誓愿成，志归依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志归依法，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志归依僧，当愿众生深入经藏，智慧如海。志归一生，当愿众生同理大众，一切无碍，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